去找师尊他们。我要去告诉师尊，定将你碎尸万段。很多事情不是你想象的那样的，是因为师父中了毒。你个贱人，尊上一定是你勾引的，我们长留的名声就毁在了你的手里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都是我的错。我求求你，不要说出去。那你杀了我好了，我一定不会帮你隐瞒此事的。你这是乱伦，你这是欺师灭祖。小师叔，东方呢？他现在回朝述职去了。他走了？难道我真的走投无路了吗？师父，对不起，小姑已经走投无路了。等我将这一切都解决，小谷便会自行离开，一切都会归于平静的。也有难，小不点，姐姐，姐姐，怎么样了？发生何事啊？姐姐，我求求你帮帮我，教我摄魂大法。摄魂大法？你怎么会突然想学摄魂大法？等这一切都结束了，我再告诉你，好不好？化身谷，你这个贱人，你勾引自己的师父，你背德反杀，罔顾伦常，你杀了我吧，化身谷！化身谷！对不起了，师父，原谅小姑。这些痛苦和不愉快的记忆，师父还是忘掉的好。师父，若不是万不得已，小姑定不会对你。希望有朝一日，师父能明白小姑的苦衷。好好好。
我怎么什么都不记得了？小姑是不是来过？难道我？李萌，尊上，帮我把花千骨给叫来。尊上，师尊说过。去。是。跟你说件事情。什么事啊？今天十一师兄跟我表白了，你说啊，我该怎么办？他怎么跟你说的？他就说，唐宝，我好喜欢你呀，能不能让我照顾你一辈子？就算师父责罚我，赶我出长留，我也要跟你在一起。然后呢？然后他就趁我发呆的时候亲了我一下。那你呢？你喜欢他吗？喜欢。那就好，以后你身边有了十一师兄来保护你，我就不用担心了。为什么呢，骨头？只要你跟十一师兄在我身边，我什么都不怕了。骨头，你怎么了？是不是还在为尊上的毒伤心呢？放心吧，东方走的时候说一定可以帮你解决的，我相信他。花千骨。尊上说要见你，师父。你随我来吧。李萌师兄，我今天是不是在哪里见过你啊？怎么，你又跑到觉心殿了是吧？没有。那你怎么可能见到我？我这一天都守在觉心殿外啊。那我可能是看错了。尊上，花千骨来了。好，你先下去吧。是。师父。哦不。尊上，你若不习惯，还是叫我师父吧。小姑，我问你，今天你可有来过？没有啊，我没有。我本来想来看你的，可是李萌师兄说什么都不让我来看你。师父，你好些了吗？还撑得住吗？需不需要？不用了。小光，师父帮你准备了这几年你必须要看的书，还有一本蓝册子，上面记载了一些你今后可能遇到的难题。如果你有什么不懂的话，就先翻这本蓝册子，参照上面就行了。师父。过几日，我就要离开长。
小姑，你还是回蜀山吧，不要辜负了清虚道长，你要让蜀山发扬光大。师父，小姑求求你，我只求留在长留便好。我心意已决。师父，师父，最起码，最起码，最起码再等三天，三天之后就是小姑的生辰了。师父，你陪小姑过完生辰，再跟小姑走，好不好？这几日，小姑还想做几顿饭给师父吃。师父，我求求你了，好不好？好吧，那你去跟李萌说，这几日你就住在绝情殿吧。谢谢师父。我不管，反正这件事情我已经决定好了。骨头，骨头，我跟你一起走。唐宝，你要记住，我永远都是最爱你的人。但是，长留和十一师兄才是你最好的归宿。我不要长留，我也不要。反正我不管，你在哪儿，我就在哪儿。十一师兄，唐某就叫。各位同门，三日之后我便要回蜀山了。花千骨自入长留以来，承蒙各位照顾，千骨在这里谢过各位了。花千骨，让我们帮你办个欢送宴吧。哎，对呀，我来帮你们。走走走，哎，好，走走。少峰，少峰，来，走，走，走，来来来，我们一起敬花千骨。少峰好，少峰少峰，别忘了我们啊！谢谢，别忘了我们啊！谢谢，来，来。千骨，我跟火熙以前常欺负你，不过我们俩现在可是打从心眼里佩服你的。是啊，你要平安啊！嗯，来，千骨，这长留待不下去了。回蜀山做个缩徒乌龟也挺好的，就算花千骨走了，也轮不到你当长留首徒。你激动个什么劲儿啊？满天，住手！你要当着这么多人的面打我呀？哎呦，我好怕呀！从今以后啊，花千骨就是堂堂蜀山掌门，你见了花千骨啊，也要行弟子之礼。这辈子呀，你都要被花千骨踩在脚底下，永不得翻身。就是就是就是啊！休想！花千骨，我是不会向你低头的。哎，来，
你想要干什么？没什么呀。你究竟在隐瞒些什么？我没有隐瞒什么。自从你和尊上回来之后，你们俩均是躲躲闪闪。先是尊上闭关不出，然后是你被逐出绝情殿，你手腕上有伤痕累累，甚至你要跑到医药阁去拿补血的药。花千骨，你究竟在做什么？如果你不告诉我，我就把这一切都抖出去。这是我认识你以来听到你话说的最多的一次，真是难得。怎么想对我用摄魂术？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师父，师父他中了补元鼎之毒，此事非同小可，拜托你一定要保密。所以你身体虚弱成这个样子，是因为你一直给尊上顺的真气来延缓毒性的发作，对吗？不是的，师父是为了救我才变成现在这样。那你这些天心事重重都在想办法救他，对吗？你有办法了，不然你不会那么镇定而坚决的样子。你这次下山根本就不是回蜀山，你是要去寻找解毒的方法，而且解毒的方法很危险，对吗？是的。需要什么？盐水玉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你要收集其他的九方神器，来让盐水玉复合归位？是的。只要可以救师父。帮你，蛇夫，这件事情和你没有关系，我不想把你拉进来。如果真的有那么危险的话，两个人一起，危险就少了一半。而且，相信我，我一定可以帮到你。如果被发现的话，按照长流的门规，就算死一百次都不够。你确定吗？千骨，我不是在帮你，而是尊上他不能死。尊上若死了，天下就全完了。而且，无论如何，尊上他都要活着。什么时候动手？明天。好。用你的手解我的锁，跌入这温柔漩涡，千丈风波蹉跎，情谊都不曾变过。一世牵绊，一念成火，还执意一错再错。一瞬之间，一生厮守，分。
来世今生无处逃脱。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敢说。一步一微笑，一步一伤心，一步一劫难，化作飞蛾扑火。因为爱上你，我便没了我，让一切都随风散落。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能说。相拥着承诺，别怪我懦弱，情不容你我舍，我护你而活。师父，小谷敬你一杯，感谢你给小谷一个像家一样温暖的地方。过去小谷竟给师父添麻烦了，以后小谷定当谨遵师父教诲，不再闯祸。小谷，这是为师最后一年陪你一块过生辰了，然后你要多多保重。师父，不会的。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敢说。一步一微笑，一步一伤心，一步一劫难，化作飞蛾。师父，这是小谷特意为你做的菜，尝尝吧。师父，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能说。相拥着承诺，别怪我懦弱，情不容你我舍，我护你而活。因为爱上你，我才成了我。师父，小谷再敬你一杯。因为爱上你，我才成了我。师父，能不能把你的流光琴拿出来啊？小谷今天想为你弹奏一曲。好啊。青春落日初地，惆怅孤舟解斜，鸟巷平无远近，人随流水东西。明月前夕后夕，白云千里万里，师父，好听吗？小谷，师父有些累了，扶我回去休息好吗？那我送你。
师父，对不起，是我在你酒里下了药，因为这是唯一能救你的方法了。此行凶险无比，师父，你一定要等我回来。你敢单独来见我，就不怕我杀了你？不用你杀我，等我做完我该做的事情，我会接受一切惩罚。子勋上仙，我有一事相求。哼，你会求我？可否将这些毒服医补药？练好送给师父，祝他得以延续性命。这是谁的毒啊？这是我的毒，因为只有我的毒才能够暂时压制他的毒性。只是师父，我求求你，我怕他时日不多了。补元鼎之毒虽不易解，我也会用尽一切方法延续他的生命，用不着你来做好人。我找到解毒的方法了，只是这件事情小谷要亲自去做，所以请子勋上仙帮我保守这个秘密，在我回来之前看好师父，我一定会带解药回来的。若我行动失败，就算是放干自己身上的毒，也会护师父周全。罢了，我暂且信你一次，你快去快回，我会尽全力延缓他毒发。倘若你这次无法解了他的毒，我会真正让你明白什么叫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谢谢你。不必谢我，我又不是帮你，我是在帮子画。我以为守了子画这么多年，没有一个人比得上我对他的爱，可细细想来，我这些年所能为他做的竟还远不如花千骨。子画，你为何要收这样的一个徒儿？这小谷，小谷一定会把盐水玉给你带回来的。
哎，少剑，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你这是干什么？紫花身中剧毒，花千骨为了去找解毒之法，托我将他的毒炼成解药，让紫花服用，以便紫花能够撑到花千骨回来。所以，请您让我进去照顾紫花。你先起来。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说花千骨去寻找解毒之法了？对。这世上哪有什么解毒之法呀？那他有没有去说他去哪里了？他什么都不肯说，只说让我好好照顾紫花。嗯，这师徒二人一个比一个固执，真不知道花千骨在干什么。事到如今，我们别无选择。我看他一脸决绝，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只能选择信他一回。嗯，如尊，此事性命攸关，求你成全。你进去吧，只是这件事情，千万不要让师兄魔岩知道。紫花，你还好吧？怎么是你？小谷呢？他已经回蜀山了。回蜀山了？对，我把他赶回蜀山了。你不应该对他隐瞒你的伤势。五元鼎的毒，无药可解。说出来，只是徒添烦恼罢了。紫花，对不起，都怪我。
你忘了千古临走时跟你说的话了吗？那他也不能一声招呼都不打就走了。哎呀，我觉得事情没这么简单，你相信我，千古还会回来的。可是他怎么能丢下我一个人呢？哎呀，他是为你好啊。再说你舍得十一师兄啊？嗯，我不管，反正我只要跟骨头在一起。唐宝，师傅，漫天，你看见朔风了吗？哦，千古今天回蜀山，他特意请求朔风护送他回去。什么？他送花千骨回蜀山了？对啊。不会的，这不可能。有什么不可能的呀？你别看朔风平日冷得像一块冰一样，可结果呢，对花千骨啊那是那么的痴迷。哎呀，这是世事难料哦。你胡说，这不可能。漫天，你们都骗我，我要去问个明白。哎，漫天，你明明知道，你看他那样，我只不过是小小的惩戒他一下罢了。就是啊，你呀。朔风，你给我出来！朔风，原来你真的跟花千骨一起走了。有事，花千骨都回蜀山了，你怎么还有空在这儿炼香呢？他去蜀山不是很好吗？这样就没有人跟你争了。没那么简单，他自己走就算了，居然还把朔风给拐走了。你是妒忌他吧？妒忌所有人都围着他。你就告诉我，有什么办法能够动过花千骨？这一次我一定不能饶了他。在没有得到我的允许之前，你要是敢动花千骨一根毫毛，我就让你死得很难看。用你的手解我的锁，跌入这温柔漩涡，千丈风波，万般蹉跎，情谊都不曾变过。一世牵绊，一念成火，还执意一错再错。一瞬之间，一生厮守，粉碎承诺。爱上你，爱上了错，失了你，失了魂魄。可笑命运捉弄，来世今生无处逃脱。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敢说。一步一微笑，一步一伤心，一步一劫难，化作飞蛾扑火。因为爱上你，我才成了我，共你沉默。将命运捉弄，来世今生无处逃脱。不是不可说，是我不能说。相拥着承诺，别怪我懦弱，请不吝